鸿门四海，向来人心凉薄。好在今后，飞燕可以常常跟夫人促膝谈心。比起连氏，飞燕更愿意和夫人交好，更愿意夫人得到父王的心。好的，飞燕。只不过，花木虽然无情，但人却有意。 想那有一事，就连连氏都不知道。沈清培，在。查账本，是。在。子曰月俸支出，从今天起。 暂时由你负责。是。你停俸一年。王爷，呀，要不要玩啊？要不要玩？ 要不要玩啊，西安？嘟嘟嘟嘟嘟！好啦，不哭了。无论你在天涯海角，他都会努力为你去找那生生不离的解药，终会有一日还你真正的自由。你知道袁家的人对你下了追杀令吗？你现在还想着他干嘛？ 还给我！你到底还要趁你到什么时候？这是我的事儿，不用你管。你看你现在实行封建子，我怎么能不管？还给我！我才不会还你！你，莫问行，你教人知书达理，老汉相信你不会做出此等行为之事。但夫妻之间。 自有许多，像外人不可言道之事。老汉作为外人，不便过问。所以今日之事，孰是孰非，不好妄加评论，还望你们好自为之。哎，宗长，那个，虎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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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老婆，那个罚了他三天三夜呢。就是啊，这么问打老婆，你就不管了？ 你损我的簪子，它断了。你怎么还不走啊？你是新来的吧？我好像没有见过你。 莹儿，你是谁啊？我是你的娘，莹儿。